历史不仅仅是过去的记忆，更是未来的指南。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你们绝对不敢相信，在 YouTube 上面这样的历史短视频非常的火爆。以这个频道为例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每一个视频都是几十万的播放，最高的也达到了1000多万次的观看。而这个频道大家可以看，仅仅只发了50个视频就已经达到了40万的一个订阅者。还有这个频道200多个视频已经有70多万的一个订阅者，还有这个72个视频11万的一个订阅者。他们有写中国的历史，也有写世界的历史。通过搜索不累显示呢，这样的频道正在赚取一个美金收益，每月呢就能轻轻松松的月入1000美金。那小鱼儿要告诉大家的是，这样的视频你们想也想不到，它居然是 AI 生成的，制作起来呢也是简单的不得了。如果你们也想做一个这样的频道，今天这个视频呢你一定要看到最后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新老朋友来到小鱼儿 AI 技术学堂。那今天呢我就来教大家如何利用一个 AI 工具来打造一个属于自己的一个历史视频频道。那我会从文案、画面，再到声音，再包括一个 BGM， 全部都交由 AI 来搞定。只要你们认真看完这个视频，相信呢你们也可以学会这一招。用 AI 的话，这样的视频每天可以做10个、20个，都非常的容易。2024年呢，我们还有很多朋友在犹豫做什么频道的时候，那今天呢，小鱼儿建议大家呢，还可以再做这样历史短视频的一个频道。那我们可以用一个 AI 工具，不露脸不出镜，通过 AI 的制作呢来赚取一个广告收益。那么如果你是一个新手朋友，刚刚开通你的频道，那大家呢可以关注小鱼儿的油管技术学堂，教大家如何从新手入门做一个油管频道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。首先我们点开一个视频看一下啊，这个1000多万的视频，我们可以看看它的结构是怎么样的。那这类视频呢，它其实就是介绍一个历史人物的，所以我们需要一个完整的故事啊，再配点图片，最后呢直接用 AI 的语音说出来就 OK 了。我们看到都是几张图片组成的这样一个视频。那在这里很多新手朋友是不是有点胆怯了，我英语不好怎么办呢？千万不用担心，小鱼儿说过有 AI 的帮忙啊，我们只要有手，这样的视频呢我们就能做。那分析完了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直接实操。首先第一步还是要用上我们的 ChatGPT 这款神器。首先呢我们给它设定一个角色，比如说这里假如你是一名短视频运营， OK， 它立马就进入了一个角色。我是一名短视频运营啊，我专注于创建吸引人、内容独特的一个价值的视频。那么接下来呢，他给出了他一些专业的意见。那接下来我们就给他第二个提示，你的频道呢主要是为大家展现历史故事，用惊心动魄的故事情节和画面来吸引大家的一个观看。可以看到 GPT 马上就说明白了啊，我的频道是专门展现历史故事的，又给出了几条专业的建议。现在呢，接下来我们就要让他正式开始工作。现在请你写出一个有关历史故事的视频文案。那这里他就开始帮我们写了。对于 GPT 呢，我们啊不满意我们就直接提出来啊，这就是 AI， 他就是在为我们打工啊，我们就是他们的老板，我们就是指挥他。那这里他写的不满意，我就说写世界上比较出名的，写5个啊，3分钟的短视频故事情节，写了3个出来。第一个泰坦尼克号的沉没，第二个古埃及的法老兄弟之争，第三个罗马帝国的崛起与灭亡。那这里呢我就让他把故事一展开写啊，泰坦尼克号相信很多人都知道，那么一个来路，一个情节连贯啊，最后的一个结局他就写出来了啊。把故事二也展开写啊，古埃及的。那我就以这两个故事为例，我让他呢把以上两个故事呢都写成中英文对照版本。大家都知道我们有的呢要做英文频道，对不对？肯定是需要一个英文。 GPT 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啊，你想要翻译哪里就可以直接让它翻译。在这里如果说你还没有个 GPT 账号呢，这里我下面会放一个链接啊， GPT 成品账号啊，大家可以直接买来就可以用。那接着呢我让他把故事一的情节画面描述出来啊，接下来我们要开始绘图了，对不对啊，我就让它生成一个场景图啊，帮我生成了6个场景，同样也是一个中英文对照版本啊。我也接着让它把里面的男女主角的形象呢帮我描述出来。这个就是一个泰坦尼克号的故事。
那这边呢，我就直接用米吉尔里来绘图啊，大家也可以用其他的工具啊。小鱼儿比较喜欢用这款工具，这里我怕 GPT 它做图的人物呢跟我们的历史有点不一样啊，我就直接去谷歌呢搜索了一下男女主人公的一个图片，直接喂给米吉尔里。这里呢就用到了一个以图生图，很多新手朋友可能还不知道什么叫以图生图，小鱼儿会把一个以图生图的链接呢放在下面的描述栏以及右上角啊，大家可以先去学习一下再回来看什么叫以图生图。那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是男主人公啊，这个是女主角，那这些场景呢就绘制出来了。那么可以看到啊，这是我以图生图的一个效果，还是有几分相似啊，有这个几分相似。如果说你没有他的一个原图的话，可能画出来的就是完全不一样的人物。这个是女主角，图片画好之后，这里呢很多新手朋友可能呢对米吉尔里不是很熟悉，还不知道怎么样去使用它。那这里呢我也会把一些基础教程呢放到下面的描述栏啊，大家可以先去学习一下啊，懂了一点基础，那么你绘图就非常的容易了啊。米吉尔里其实做图呢也不难，每次米吉尔里他会给我们画出四张图出来，我们可以从中选择两张你喜欢的。我们点这个 U1 U3 啊，这个呢就是放大图片，如果生成出来的图片你不满意呢，那这里我们还可以刷新一下，让它重新帮我们生成。我们把做好的图片直接给它保存到我们的电脑，我们点击图片就可以给它放大，点一个右键可以把它保存到我们的电脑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又把这个古埃及的故事呢一个场景呢喂给了米吉尔里啊，大家可以看到我这里已经把图片做出来了，这些图片呢我都全部保存下来了。这个就是米吉尔里一次生成出来的效果啊，我觉得非常的棒，几乎我都没有修改任何的描述词，全部保存。那么这里补一个知识点啊，看你发的是什么，你发的是一个 YouTuber 短视频呢，还是发的是一个 Source 短视频。那如果是上传到 YouTube 里面的话，它是一个16:9，如果是一个 Source 的话，那它就是一个9:16啊，这里尺寸大家不要弄错了。那这里我绘图的一个版本呢，我用的是一个 V6 版本呢，它是超写实的一个画面，我们做历史的话不太适合去用动漫风格的，所以我们这里选一个 V6 版本就 OK。 大家都知道米吉尔里呢虽然好用啊，但是呢它不是免费用的，每个月啊是$30，所以这里大家呢可以，新手朋友呢可以先拼车啊，这里我会把一个便宜合租的链接放到下面描述栏。我们那个分镜图片全部都已经生成好了之后，我们就接下来就要进行到下一步了。那我们的画面有了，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去生成一个文本转语音。那这里呢就要用到我们的老朋友 11labs 这款 APP 呢，可以文本转语音，也可以语音转语音。那它里面呢有各种各样的一个语音让我们选择，比如说有叙事的，有对话的，有角色动画，有社交媒体，还有一个广告的。那在这里面呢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个故事需求来选择一个合适的声音，我们可以试听一下。I've never been hurt by anything I didn't say. We do not quit playing because. 那么这个声音就不错，我们可以把它添加到我们的语音库里面。接着我们返回 GPT， 我们把这个文本直接粘贴过来，点击这个按钮，在这里我们先选一个语音。Let us always meet each other. 就它，然后把我们的文本粘贴进去。那在这里呢，它是有字数限制的，我们不能超过这个数字，超过了那我们就要把它删除。在这里点击一个生成，生成好之后呢，我们直接点击这个右下角这一个下载按钮就 OK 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为我们的历史故事呢搭配一个合适的 BGM， 我们可以听一下他们的视频的一个 BGM。Julia Misa， you know you。一个音乐的效果也是非常重要的，我们一定要配上一个合适的音乐啊！这里我推荐 Mubert， 我这里呢已经生成了一个音乐，直接点击下载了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有三款工具可以去把这个文本转成一个视频。第一款呢就是一个剪映，我们可以选择剪映的文字成片，把我们的图片全部导入进去啊，进行一个调整设置。那我们呢还可以用一个视频生成工具InVideo， 那它呢也是一个专门做英文短视频的一个 APP。 之前有小伙伴们问我这个呢能不能做中文，这个不能啊。那么这款 APP 它只能做一个英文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同样啊可以把我们的做好的一个图片啊和文本呢粘贴进去，
接着点这个去生成。那么我们点这个文字转视频，那这款 APP 呢，它也是非常受人欢迎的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评分是 4.8、我们可以看到它有很多个国家都在用。那第三款视频生成工具呢，这里推荐 Flick AI。 那么这款 AI 工具呢，比较适合我们的新手朋友啊，它用起来特别的简单。那如果大家还没有注册 Flick 或者 InVideo 的，这里呢 我也会把一个链接呢放到下面的描述栏啊，大家可以去注册登录。我们直接点击进来，那在这里呢我们创建一个文件夹啊，选择视频。那么 Flick 呢，我们可以创建中文视频，也可以创建英文视频。这儿我们选择一个9:16。那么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关掉啊，这里添加一个文本，把我们的GPT 生成的一个文本呢直接给它粘贴过来啊。做英文的大家就直接把英文粘贴过去啊，做中文的呢就直接粘贴一个中文。那么这里呢，小鱼儿教大家一点，我们可以把我们的文字呢编辑的短一点，我们可以给它多分一点段落，那这样我们就可以多加入几张图片进去啊。大家可以把它复制到一个文档里面，再去把它重新编辑一下。这里好了之后，我们就直接粘贴过来，打开 Flick，我们把它粘贴到里面，系统会自动帮我们分段。在这里呢，如果你觉得图片啊里面它配有图片不合适的图片呢，你直接去进行一个替换。这语音呢也是可以替换的。为什么推荐 Flick， 就是因为它使用起来确实非常的简单啊，文本就在这边可以调整。那么大家如果实在不知道 Flick 怎么使用的呢，下面我也会放一个链接啊，之前小鱼的一期教程啊，详细讲了 Flick 的一个使用方法以及一些参数的调整。那我们把里面的音乐给它替换掉，那这里文本我们都可以编辑啊，包括我们的一个图片我们也给它进行一个替换，在这里选择一个文件。 OK， 我这里就快速操作了。 OK， 所有的画面替换完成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效果。公元前13世纪，古埃及，一个充满神秘和权谋的时代，法老图坦卡蒙逝世，留下两个争夺王位的兄弟，兄长拉美西斯和幼弟哈蒙霍特普。这个家族争端将成为古埃及历史上最激烈、最残酷的王位之争。拉美西斯与哈蒙霍特普之间的争夺，从父亲王位空缺的那一刻开始。两兄弟都渴望成为下一位法老，领导这个伟大的文明。拉美西斯充满军事才能和野心，试图通过军队的支持来夺得王位，而哈蒙霍特普则依靠文明内部的支持者，力求和平过渡。随着时间推移，争夺变得愈发激烈，政治阴谋、背叛、军事对抗交织在一起，王室内的支持者也陷入了两兄弟之间的忠诚困境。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，一个复制粘贴，那么一个历史短视频就制作好了。那在这里呢，如果你想把它直接翻译成一个英文视频，我们点击右上角的 More 翻译，看一键翻译此视频，我们点击翻译，它这里有你可以选择哪个国家，你可以翻译哪个国家都可以。我们这里直接选一个英文，方言的话就直接选美国啊，来进行一个翻译，点击这个红色按钮来进行一个翻译就 OK 了。那么好了之后呢，我们这里直接点一个 download 的按钮，把这个视频下载下来就 OK 了。接下来呢就直接上传到你的 YouTuber 频道就可以了。那么如果你真心想做一个历史短视频频道，那真的是一件非常值得点赞的事情。因为历史就像一条波澜壮阔的一个河流，里面呢其实藏着无数让人惊叹的一些故事，等着我们去挖掘，等着我们去发现啊，等着我们去把它拍成视频呢，让更多的人去了解历史，可以引起我们更多的一个人的好奇心和探索欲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历史视频呢，它的一个播放量呢这么高。那么心动不如行动，赶紧开启你的短视频之路吧。好了，今天呢小鱼儿的视频呢就给大家制作到这里就完成了。看完这期视频，你们觉得做视频还难吗？那今天制作的所有 AI 工具呢，我都会放在下面的描述栏啊，感兴趣的朋友呢赶紧去试试吧。如果你对 AI 做视频感兴趣，那你还可以看小鱼儿的往期视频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。